别堆砌怀念，让剧情变得狗血。深爱了多年，又何必为了今天？道一千年不多，抱歉，浪费时间是我情愿。像谢幕的演员，眼看着灯光熄灭。来不及再轰轰烈烈，就保留告别的尊严。我爱你不后悔，也尊重故事结尾。分手应该体面，谁都不要说抱歉，何来亏欠？我敢给就敢心碎，镜头前面是从前的我们，在喝彩流着泪，声嘶力竭。离开也很体面，才没辜负这些年爱的热烈，认真付出的画面，别让执念毁掉了昨天。我爱过你，你我干脆分手应该体面，谁都不要说抱歉，何来亏欠？我敢给就敢心碎，镜头前面是从前的我们，在喝彩流着泪，声嘶力竭。离开也很体面，才没辜负这些年爱的热烈，认真付出的画面，别让执念毁掉了昨天。我爱过你，你我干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嘎嘎老师。相信很多人都很好奇这支影片是什么。这支影片是我在做的一个新的尝试，因为我额外提供歌唱学习方案。那我发现大家在学习的时候，大部分人对于练唱好像都没什么动力，所以呢，我就来做一件事情，就是让大家来交作业。就这首歌就是我上个月公布的歌曲，所以上上个月有付费的人上个月就有看到。那有交作业的人，我就会像今天这支影片这样子把它集合起来，变得好像大家是在合唱一样的感觉。那如果你想玩这个游戏，想要来交作业的话，记得赶快去订阅我的歌唱学习方案哦，这样下个月你才知道作业的歌曲是什么，然后下下个月就会出现在我的频道上咯。另外，如果你对于自己练唱到底有没有练对很困惑的话，1月26号我在高雄会举办一个歌唱讲座，讲座主题是你练唱练对了吗？在讲座里面我会告诉你哪些练习会让你进步的很慢，或是甚至没有进步，更甚至是可能会让你声音受伤。所以如果你想要来参加讲座，跟我面对面让我帮你调声音的话，记得要赶快去报名讲座哦。那如果你没办法到高雄也没关系，我还有提供讲座直播或是事后提供你讲座录档的方法，所以只要你对这个主题有兴趣，就赶快去买票吧。那这部影片就这边，我是嘎嘎老师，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